你看现在什么时间点？我是小宋，现在在板桥府中站。2018年9月22号，周六，下午的4:20分了。那这一段是底。我们之前呢录了两子、金包银、卡纳冈、一元柚子跟三八花脆喇叭，1、2、3、4，录了五部，这是第六部了。那这首是西洋流行歌曲翻成中文。虽然这一首，行之早年了，那时候，缘浅恨事是把英文翻成中文是 ，too much too little too late 是，后面那首也蛮好听的 ，I can't go for that no can do 是 ，die hard jones。那我们翻的是第一部是年代早得多，1970年代末吧。但是I can't go for that, no can do, 第二首 Darry Horn Jones, 那他已经1990年代了，1980年代尾了，落差了10多年都有了。我说这两首曲子虽然连在一起。奈何谁留下憾恨如斯，尽管武装尽些坦白直语。即许逆料终局若此，没有留连不复恋盏，朗朗乾坤何须质疑，我们已失了所要，无法重启彼此内心的门扉，不再厘清什么是终点，哪是起初，我俩已经结束。亲爱的，我俩曾经是那般相许，你说对了，咱们之间已然结束，很简短，9月9号翻了是。好，出去吧，我再看看那个这首歌可以吗？好 ，Too much, too little, too late， 是好过去了，就是我们的文本全部都放在。我们现在录的这个录影的下方没问题啊，是英文跟中文一样，每个字句都是。现在时间点来到下午4:20分，2018年。